Hello， 各位兄弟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老头奥特曼，欢迎回来我们的纸箱生存啊！我们今天呢、继续来探险我们这个纸箱的世界。那么呢，老头在录影开始之前呢，稍微收集了一些素材哈。那仔细稍微看了一下啊，他说他肚子饿了，我们先来吃块肉哈。结果他吃肉的话呢，必须放到快捷键，很麻烦。来吃个两块。哦，加增多，好，在这个游戏开始之前呢，先各位讲解一下哈，它现在这个游戏的内容其实不多啊，为什么突然跳掉，吓我一跳，这个游戏的内容其实不多啊，说真的，因为现在才刚开始而已嘛，它除了一些周围的一些建筑之外呢，没有多一些什么其他特别东西，或者是说。其他东西需要靠蓝图才有办法获得就是你也知道嘛，方舟生存进化也是这个样子啊，好吧，那么呢，就是现在我们现在这种情况也就只能稍微介绍一下像是熔炉啊然后这个好像是可以合伙建筑的意思吧我不太会看，然后像这个是魔法台 Magic。就是魔法工作台，然后这是皮革，我们就今天稍微做一下这几个好了，稍微看看啦，希望材料是够啦，因为刚刚老头去外面稍微挖了一下，然后这个应该是粘着剂，这个粘着剂应该可以用在某些部分 上面吧，这个我就不太清楚了，然后呢，这个是皮革，可以变成高级皮革吧，反正总而言之，这个待会也需要，你看它还沿用其他的皮革，如果你越做越多的话，我们把皮革全部做一做好了，如果把这边做掉，这多少？为什么？为什么我这边做超过六个之后，这边东西就不能做了 ？What happened？ 我不懂，没关系，我们先这样找五个好了，好不好？我看一下这个东西做出来能干嘛？一个高级皮革。然后呢，之前上一集呢，我们那个不是上一集，第一集的时候，我们发现我们的十字弩啊。没有办法攻击啊，原因非常简单，要用这个，他吃螺丝的，这家伙是吃螺丝的，我们看做一个给多少，会不会跟弓箭一样给十个？一样给十个，那这样子的话，我想想哦，我们把我们这个十字弩给拿出来好了，我们来试试看它的威力好了，十支，是吧？感觉就硬。这十字的呢，这个伤害应该蛮高的吧？我们找前面那只狼来开一刀好了。我觉得我出生的地点实在不是很安全啊，到处都是一些野生动物，而且都是很凶残的，真的感觉不是很好。马西，试试看。装填的稍慢，但是伤害好像挺不错的。哇，好痛哦！秒杀，碎碎碎碎碎，还不错啦。至少可以拿来抵挡一些，就是一直会近战攻击的生物，好像这边的每一只都会近战攻击，不理他，算了，不管了，好吧，我们就今天稍微来看一下这些东西。那我应该会想要先做，铁装不能做了，我也想要先做一套铁装，因为呢，我们现在这边有个任务一套铁装可以拿到一些相关道具那我们就稍微找个地方挖一下好了，比如说，这里好了。我们这边之前挖过嘛，是不是？还是说我们在我们家旁边挖一个地坑算了？这什么东西？首次遇到，这是铜矿吗？哇，我感觉好像破土。铜矿，是不是铜矿？我看一下，好像是铜矿。怎么没有显示出来？这个啦。铜矿在这里，不知道这铜矿之后有什么用处啊？不晓得，然后先挖再说。算了，我觉得挖再深也挖不到我要的，我们还是上去好了。你让你看卡住了。OK， 上来，我们还是去旁边挖一下我们要的好了。这些东西跑出来了，好不好？最直接就是我们这边的岩石了，就决定挖这里了。我们要多一点。先来制造一下铁装，我们现在可以做多少啊？算了，我们就先做一套好了。外观哦，外观要怎么改？
天线宝宝说您好。哎、欸，为什么他会交错啊？其实我不太喜欢他这样交错，哎，有没有可以改之类的？啊，算了，就这样子。Who care？ 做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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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做了。Yeah， 可是我看不到重点，是不是？哎、欸，是要晚上了，我天哪、啊，就要晚上了。我的有了，他这个侧面的交错我不是很喜欢啊，可恶！下次我要把上面那个，哎、欸，不对哦，可是这上面看起来像爱心，爱心使者。好，老头是爱心使者。好，我们先回去，因为已经晚上了，实在有点危险。我们在里面边过往边做装备好了。啊，不是过往，在里面边做装备边等白天。哇，再来是我们的上衣。哦耶，没有材料了，做一个就耗这么多、哦。好吧，那这样子我们现在只能选其一。我们做鞋子，鞋子要怎么做？看一下他能画的点。哦，鞋子啊、哦。盖好吵哦，就很简单，两根就好了，有没有？安内卡赫啦，赫，啊，这边可不可以改？可以加改是不是？哎、欸，还不错嘛，只是有点肥而已啊。哇，走路超内八，这样唔汤，我们应该画另外一边才对，很随性的，随性风格，好、啊，就这样子啊，随便啦，受不了了，老头不是很会画画啦，不要再逼我了，耶耶，我的脚，我的脚出来了，怎么办？我现在晚上我还是很想要去外面挖东西耶、欸，没有石头，我怎么做一整套呢？我们等一下顺便看一下熔炉啊，熔炉我们现在这个皮革已经够了，耶、yeah ，可以做盔甲了。我们先来做一下手套好了。手套的话，这个是侧面嘛，那很简单，我已经想好怎么做了。手套大致上就是这个样子，我已经想好了，好不好，各位？然后这边。不行，这边不好看。不行不行，大概接这里。不对不对不对。好，随便，我不知道在画什么鬼，做了就对了。耶、yeah, ，帅气的帅气的手部盔甲，有没有？丑死了。好，然后呢，再就是我们的上衣。上衣的话，我们要先茅草哦，纤维啊，那个不是茅草，是纤维。纤维这边挖挖，再来，可以了吧？好、哦，行，就反而都不够了。好，没关系，继续挖。哎、欸，啊，爆了，爆了，爆了！马上做，完了，哎，等一下，这个我想要玩一下。好，我也不知道我在干嘛。行啊，太神啦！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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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硬邦邦。不好意思哈，老头真的是有艺术天分。没在跟你开玩笑的，好不好？艺术家老头，以后呢，实况主不当啦，好不好？我们就来做这个好了，好不好？对不对？艺术的气息呢？这么有艺术的啊，被实况耽误的艺术家，被实况主这个职位耽误的艺术家。好，那我们现在要缺茅草嘛，对不对？我们要做上衣嘛。茅草，你在哪里？我怎么一直讲茅草？明明就纤维。而且这游戏到后面好像可以驯服生物哦。不过至今为止还是不知道怎么驯服就是了啦。对啊，这个到时候可能就是要再研究一下，才有办法知道怎么驯服这些生物。那如果能驯服的话，该有多好啊！至少增添战力，我比较不会这么孤独，是吧？哦，这个上衣出来了，它是显示在哦，它只能做哦，它还有其他部位啊。
其实我觉得他肩膀设计不错啊，刚好很符合我的 style。在这是前盔甲的部分，前盔甲的部分的话，我觉得这边啊，好吧，我觉得就这样子好了，不要改太多。耶、yeah, ，一整套出来了，千辛万苦 ，nice， 给你们看一下，帅气，石装，石头装，啊，我们做好石头装了，然后呢，待会来做一下熔炉好了，我们熔炉一样挖一挖，马上就可以做出来了，太棒了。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可以完全挡住，我们只能盖这里了。哦，然后盖好了之后。到时候这边会延伸出去吧，哦，这不是重点。好，哦，接上来了，哇，这边如果空了就接不到了，哦，欸，明明就可以，刚刚有白了一下，欸，这个角度抓的真好啊，哎呀哎呀哎呀，欸，这角度需不需要抓好才盖得到呢？好，然后我要把这个熔炉放在这上面，感觉就很 scare， 能烧出什么来呢？它上面写三个木板，我们有了。然后把石头丢进去吗？哦，这边啊，这个是这个啦，我可以烧成这个哦。那我看一下，这可以烧吗？烧不出东西来。而且你烧两种好像会变不一样，是不是？哦，那这样就有啊。如果放上去消失了，如果这配这个嘞，没东西。那，配骨头，烧骨头会变什么？不知道。烧这个呢，可以变什么？都不知道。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木板，这个是可以再加热，是不是？这边还有一格。可以让火更旺，火势更强大。不管了，我们可以烧，那烧。哦，碎哦，做出来了。虽然不知道到底能干嘛，总而言之就是给。好吧，既然这样子，我们这边啊可以弄一个逼格，做看看。叮，有了，放这里。好了，这到底能干嘛？好奇好奇的。哦，瞬间明白我们那个铜制装要怎么做，那应该是铜装吧？爱的世界 ，Love World， 做出来之后呢，我们可以把它运用到我们这个更高级的装备上面。我觉得我们应该下一集就可以直接换了，哦，非常的快速。好吧，我们今天差不多先玩到这里哦。个人觉得就是这个游戏内容差不多快把我玩完了。应该是说这个游戏内容快要被我玩完了哈，那希望呢它赶快更新中文哦，因为有中文的话会比较方便一点，好不好？也可以继续下去，会比较不用在那边担心这看不懂那看不懂之类的，好吧？那么今天先到这里结束啦。如果喜欢我影片呢，记得左下角给订阅，右下角给喜欢，或下方留言，或者是去我的 No No Life 按下你的追随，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一次指向生存再见面啦，拜拜，噔噔。